这里是独龙江往上游走，基本上是最后一个村庄了，小村庄叫熊当村。这里有一个小教堂，基督教熊当教堂，小小的一个教堂。自然生态非常好。狄正当领馆站，狄正当领馆站，这是他们的小学。请问这个是你们的小学吗？是你们的小学吗？是小学吧？哦，这是派出所啊！哦，我还以为是小学。这个村里面有小学吗？哦，狄正当那边哦，这里没小学啊。哎，请问这个熊当这个村儿应该是这个上游的最后一个村了吧？那往还有村啊？哦，下面还有一个没有通车的村。哦，原始村嘛。哦，他都用木板房搞的那些村。哦，那些不通车的要走路才能到。哦，还没通车。好，谢谢。原来是个警务室。看一看他们的安居房，应该都是政府统一修的，样式都是一样。我们就往回走了，这里基本上就是最后一个村，前面还有村，那就是没有通车的地方了。这个熊当村前面独龙江。这是狄正当村，这里有一个基督小教堂。狄正当村前面那一片就是，这里也是政府统一修建的安置房，一排一排的很规整。这应该是狄正当村的一个学校吧。他们在纺线呢。独龙江流域禁渔期通告，它是每年的4月1日到8月31日是禁渔期，期间所有都不能捕捞，包括什么使用钓具。难怪我说这么好的水质，这么舒服的地方没有钓鱼的呢。原来现在是禁渔期。山上汇集下来的雪水啊，通过这里最终都汇集到独龙江。独龙江的水质所以非常好，应该搞一个独龙江牌的矿泉水。这个龙源村，独龙江乡龙源村，这里是卫生院。